否这次我将真的离开你？谁呀？柔姨。哎，来了。哎呀，看这天呀、啊，下着雨呢。是啊，没事嘛，上你家聊聊天。好啊，我净愁着没人玩呢。那你儿媳妇不在家呀？儿媳妇，别出去玩去。哎呀，柔姨，你说说你家儿媳妇小飞啊，嫁到你们家都多少年了，这孩子呀都快上幼儿园了，这也不出去打工挣个钱什么的。你瞅瞅咱家邻居那个大轩，他两口子呀这一年都能挣个几十万。我家小飞啊，在娘家都是个娇闺女，没有出去过，没出去过呢。哎呀，柔姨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现在小飞啊是你家的人了，你这个当婆妈的你不能惯着他。你要是这样的话，到时候啊他又不正干，以后这要是家里面有什么事用得上钱的情况下，怎么你还要去借呀？那不欠你屁股的债吗？你说的也是，这年轻轻的不出去打工，等孩子长大了，总往上花钱呀。哎，柔姨啊，你也别怪我多嘴，我呀就这么一说。没事没事，你说的都是实话，我想一下也就是这个理。哎，那行，那个容姨啊，你看，哎，这也不下了，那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啊。那你就再坐会儿呗。哎，不坐了不坐了，我呀还要去打牌呢。啊，那好，那我不送你了啊。好。这小红啊说的也对，我们家小飞从结婚一直到现在从来不出去打工。妈。哎，大山呀，你在这发什么乐呢？刚刚看我小红嫂子从我们家走了。是啊，你小红嫂子过来玩一会儿。啊，大山呀、啊。怎么了？妈正在为咱家庭啊犯愁呢。这有什么愁的、啊、妈，我这不上着班。你说这一家人呀、啊、大大小小的。哎，这有个啥事不得钱呀、啊、你一个人挣钱呀、啊、一家人花。这还得了啊！再说这孩子都两岁了，这小飞啊，老是待在家里也不是个办法吧？妈，你说的呀，我也都想过。要不这样，妈妈，你看我现在在家呀，这工资也低。我在外面啊，我找份工作，带着小飞啊一起出去，这孩子呀，你都在家照顾着。这样也行，两个人啊，总比一个人打工。那行。那我叫小飞出来。哎呀，好，小飞，哎，小飞，哎，小飞，你过来一下。大山，妈，你们两个叫我什么事啊？小飞，是这样的，你看，我们呀也结婚这么多年了，你一直呀也在家里，这不孩子也大了吗？我意思，现在咱的开销也大，我想出去啊找份工作，在外面打工，然后啊咱们一起去。什么一起去？大山，你说咱俩一块出去打工，这小宝一个人在家怎么办呀？小飞啊，放心吧，妈不是在家吗？小宝啊交给我了。是呀，这妈都这样说了，你看要不过两天咱们就出去。大山，不是我不愿意出去打工，你想小宝他才两岁，他还小，他现在正是需要母爱的时候啊。如果咱俩一起出去打工，这孩子不成留守儿童了吗？你想啊，咱们俩就一个孩子，万一将来因为没有陪伴他发生什么问题，咱俩再后悔不就完了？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啊。哎，这啊孩子都两岁了，交在家里也没事的。小飞，再说了，那大山小的时候不是我一样把他丢在家里出去打工了吗？现在不是都好好的吗？是呀，小飞，这妈说的有道理。可是大山，我还是舍不得把孩子放在家里。你想啊，孩子这一辈子只有一个童年，如果没有爸爸妈妈的陪伴，他该有多孤单呀。所以我想还是等孩子大一点吧，等大一点啊我再跟你一块儿出去打工。什么等大一些啊？我看啊你就是找借口不愿意出去懒呗。不是这个意思，妈，你看我也知道咱家都需要钱，只是我是这样想的，明年等明年小宝三岁不就上幼儿园了吗？到时候啊你再天天帮着我看着他接送他上幼儿园，
我啊，在县城找份工作，这样的话，我每天还可以回来，晚上还可以陪小宝啊，你看行不行？什么等到明年呀、啊？你看人家大轩，孩子小小的就出去打工了，人家呀，孩子也养大了，钱也赚到了，两不误多好。可是妈，你看大轩他们家孩子经常想妈妈，他妈给他打电话发视频，他都不认识他妈妈了。这样，他一个孩子连自己的妈妈都不认识，你说为了那点钱值得吗？妈，我不想让小宝也变成那样的孩子。为了那点钱，等孩子长大了也喝西北风啊！妈，你先别生气。这个事啊，我深有体会。妈，当年你走的时候，把我一个人留在家里，我每天呀也是想妈妈，想爸爸。可是你们呀都在外面忙，这一年呀也不回来一趟，我呀心里都比较自卑。这给别的孩子在一起玩的时候，我总是开心不起来。看见别的小朋友都有爸爸妈妈领着，唉，我呀还记得有一次，那我上小学的时候，老师啊让家长都过去做亲子游戏，那别的孩子都有爸爸妈妈，只有我一个人在那里傻傻的站着。妈，要不就听小飞的，等过几年啊孩子确实长大了，再让小飞出去。儿子，之前呀没听你说过，就你这么一说呀，这以前妈出去打工还真的忽略了对你的感受。这样看起来小飞啊还是不出去了。妈，我这样也没有怪你的意思，我知道现在啊家里是没钱，我呀再努力的干，再多找两份工作，好好的挣钱，等过了这一段时间啊，家里啊会好起来的嘛。是啊妈，等小宝大一点，到时候他能自己照顾自己了，我再跟大山一起出去打工，你放心，我们肯定会为了这个家共同努力的，我不会只在家闲着让大山一个人出去受累的。好吧，妈呀，我听你们两个的意见。行妈，那我们呀就这样决定了，等过个几年啊我们再出去。对了妈，这小宝啊午睡也该醒了，我啊先去看看他，待会儿啊我再给你做饭。那我先去里屋看看妈妈。好，小飞快去吧。妈，你就别想那么多了，我知道哎你啊都是为了我们好，我们的日子啊会好起来的。好，妈呀，想念你们，以后啊会好起来的。妈，看我这工作啊也没有看孩子，走，咱们呀看孩子去。好，小宝呀也该醒了。哎，我想再见你，哪怕匆匆一眼就别离。路灯下昏黄的剪影，越走越漫长的林径。